一直在想为什么而导这样优秀的导演，我们很多人却只能通过电影《无名》才能认识他。一方面是因为他已经几年没有拍片了，另一方面呢，他为什么好几年不再拍电影而只是埋头写作？我想这也可以从一个侧面理解，他为什么如此欣赏王一博，为什么愿意为一博付出。再次回看王一博在电影《无名》杀青时两人的这个拥抱，让人动容的同时，有一种这两人终于相遇了的尘埃落定后的心安。一个能看到他的天赋，一个能懂他的用心，惺惺相惜，无关分月。那场暴雨中的骑行是两人某种坚持的结果，更准确说应该是为了同一个目标，都有同样的信念，不用说话，相互看一眼就已明了的心有灵犀。一个惜才，一个感恩。电影《无名》让我们看到了不一样的演员王一博，相信在电影《人鱼》中又会看到一个全新的他。没有什么不可能，两个有才华并愿意倾全力去创造的人再次携手的能量不容小觑，就只盼着电影《人鱼》能尽快开机。在我们欣赏陈硕的同时，他们又在创造新的故事与人物了，想想都觉得真美好啊。